狮身人面像内部藏着飞船和水晶球。在埃及，据说在斯芬克斯狮身人面像的颈部内有一颗球体尚待发现，是真的吗？在狮身人面像内部的确是有水晶球，但是你们会发现，就像脉轮系统一样，那里其实有7个，每个脉轮点一个。那里是否有一个隧道，包含着荷鲁斯右眼的信息？神上几何？是的，那里有一个地下室，可以通过狮身人面像的右肩和右爪附近的一条隧道到达。该地下室内包含着许多不同形式的信息，包括写于亚特兰蒂斯时期的信息。是不是有一个亚特兰蒂斯图书馆？有好几个。那些人造密室如今在地球上还有多少？不少。在不同的地点吗？是的，有的在埃及，有的在你们所称的尤卡坦半岛，还有一些残留遗迹分散在不同地方，有的在你们的欧洲区域，有的已经被发现，但是没有被认出来是属于亚特兰蒂斯文明。也许它仅仅被认为是可能属于某个早期的腓尼基或希腊地中海文明。我从2处消息来源那里听说，在狮身人面像下面有一艘飞船。是有，但是它是在一个和你们的稍微不同的维度频率中，即便是在寻找物质的地下密室时，也必须先进行频率的转变，一个人才能够感知到那个物质的飞船。它在此时和你们实相的频率有些微的不同。它是在斯芬克斯狮身人面像下面吗？是的。